早早脑袋太小，帽子一直掉是吗？蛮欢乐的，看到你这组表演。我昨天是没有去看你们这队排练的，然后今天我看舞台，我觉得挺开心，然后挺快乐，然后好多特别有趣的梗也挺酷的，然后尤其是亮在那儿就是下蛋，然后下小鸡出来一块也挺可爱。这世界很酷。